我叫米赫拉伊，我是爸爸妈妈的小棉袄，同时也是嘉实县居民的小棉袄。因为我是一名社区基层的工作人员，我的工作和使命就是为辖区居民谋幸福，从一件件最普通的小事让居民感到幸福。今天我入户的这一家阿姨和叔叔长期2个人独自生活，孩子不在身边，小区里除了他们还有很多独居老人，我有空就回来看看他们，帮他们打扫卫生，做家务，聊聊天。他们都是家人很久回来一次，身边没有亲人，我就是他们没有血缘的亲人。社区工作我觉得非常有意义，我做的一切都是为了大家的幸福，最终这个幸福也会反馈到我自己身上。我是一个平凡的人，做的事情也没有惊天动地，但是正是因为这一件件平凡小事，让我们的生活发生翻天覆地的变化。家事如此，卡事也是如此。